我们鸭子，我们去街上逛一下吧。逛一下，逛一下吧。等一下，我们会不会迷路啊？怎么迷路是可能，就怕中暑。温度太高了，热得要死。我在想，那里有水，去。你请我，我请你们喝水，快点，随便选。太客气了，来一杯，来一杯十倍点的，快点水，快点水，快点喝点水。喝矿泉水啊？啊。不喝饮料啊？饮料就不要了。大热天，我拿瓶这个水。问一下老板有没有一块的？不，这个吗？高频一点吗？哎呀，我把一瓶喝掉了。这么渴吗？要不要再来一瓶？不要不要了。慢，这多少钱一瓶？他们手上那个，我们都没有一块的矿泉水，我跟你说，小包，江西才有一块的水。所以说，一线城市就是这么。老板娘，你们这边的那个菜市场在哪里？菜市场就去对面呢。对面就有啊，再过个马路过去就是了。啊，好，谢谢啊。哇，这狗，哇，这狗这么漂亮，脑袋大，身体小，这叫什么狗？我是，阿姨你好，这里买菜的那个菜市场在哪里啊？在对面吗？哦，谢谢啊。没办法呀。应该是第一次来这里，不是第一次来广东。广东是来了很多次了。对呀、第一次来这个地方。佛广，佛广，对，佛广，佛广还有佛冈啊，佛冈啊，冈不是上面有个山字吗？佛冈，佛冈，对，我就说嘛。老板，这边买鸭子用在哪里？买鸭子，不是买药。鸭子啊，你家的菜都掉了啊。等一下，我捡。买的蔬菜比较。捡起来了，那蔬菜也买一点。那一排都是卖鸭的，好，那边都是那一排。佛鸭买，我也买一个佛的鸭子。佛的鸭子也有，杀了的鸭子。啊，那一排。那我们先在这里，老板娘这里买点素菜吧。这是生菜吗？水生菜，这是生。哇，我们江西没有包，怎么这样包的？没有，这种水生菜是这样子。老板娘，你们这里称呼这个叫啥样子？哎呀，那我不是称靓女了啊？老板，看呀，哪里长得靓？神经病！马在哪里？哇，阿姨这么嫩也扫地啊？是啊，你是这里的吗？你是本地的？叮叮叮！我们去那里买瓶水，给这个环卫工阿姨喝啊！这天气太热了，很容易中暑。来，阿姨，给你水，给你喝。不要不要，你们自己喝。比较辛苦，不是我刚刚说小真的。谢谢啊。你们比较辛苦嘛，对，这么热的天的，要不喝水很容易中暑的啊。谢谢哈。辛苦了，拜拜。现在我跟鸭子，我们去买一点那个牛奶，去一个粉丝朋友家。但是呢，我这个粉丝朋友他不方便入境啊，所以说我们等一下就不会记录不了啊，大家多原谅啊。我们去买点那个啊，买点什么带过去？买点牛奶吧。好了。啊，我告诉你，这么小个的，如果太大的不是牛奶来的。多少？这个另外算。这两个是35加40，可以吧？可以。来，谢谢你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出发。好了，三个摩托，这粉丝。